哇，今天咱们内蒙又下大雪了，捡点牛粪去，煮点好吃的。看看咱们内蒙的白毛峰雪刮的呜呜的，进屋。看这一晚上洗手的水都冻冰了，加点热的。热乎乎煮个羊腿吃。看这大羊腿，看这水都冻冰了。来2段葱，够了。家乡的大点盐不能少，来一把。冰煮羊腿，等着水开1个半小时，咱就可以吃了。羊腿估计熟了，看看，哇塞，煮的刚刚好，捞出来。吃肉必须来碗汤，给个小花刀，浇上柠檬汁纸。这羊腿来一口，绝了，嫩嫩的。吃肉就得这么大口的吃。来口热烘烘的汤，哇！这一口下去，真暖心。哇！正宗的内蒙牛羊肉，真的就这羊腿吃到嘴里，内香内香的。有想吃的，来内蒙找英姐。哇，点个小关注。